Hello，大家好，我是高文，感谢大家继续观看我的频道。这期内容呢，我们对比以太坊、波卡、柚子、波场、币安智能链，明确创始人的重要性。Nicholas 博士引领项目大方向，开发者则丰富生态内容，希望能够帮助各位。高文目前主要跟进 Pi Network， 分享传递思维观点。以后也会分享趣人趣事、知识故事、探索未知、实用资源的内容。大家点赞、订阅、分享，记得点亮小铃铛，打开提醒，支持下高文。这里我们先简单汇总一下几条公链的创始人的动作和开发者的信息，方便之后说明。以太坊的 V 神，这个是大家比较熟悉的。自公链自主运行之后，一直在深入研究 POS 机制，探索提高整体性能和扩展性的相关技术。以太坊强大的开发者社区也逐步将 V 神的理念转变成现实。2020年第3季度，平均每月有2300名开发者在为此努力。随后，在创始人和开发者的努力下，2020年12月1日，以太坊顺利进入 2.0 时代。波卡研发进度比较慢，其创始人是加文伍德，也是以太坊的联合创始人和前 CTO， 贡献了以太坊早期 70% 的代码，是以太坊虚拟机的提出人，发明了以太坊开发语言 Solidity。 创立波卡后，又有了跨链之王 Web 3.0 开拓者的称谓。他提出了通过平行链和中继链的技术解决以太坊的性能和可拓展性核心问题。目前波卡生态发展的还不错，项目数量也有不少，同时开发者数量也是稳步增长中。而币安智能链的启动是在2019年4月，创始人以赵长鹏 CZ 为首。虽然技术上无法和威神和加文伍德相比，但是依托币安交易所这个平台，在生态建设方面的确是一把好手。从 Twitter 宣传到建立生态发展基金，外加交易所平台的引流，使得币安智能链能发挥所长，迅速发展超越波场和柚子。最后我们来看一下波场和柚子，两者地位都挺尴尬的。波场创始人孙宇晨相对来说在生态上的投入要更多一些，还是有一些方向的，在不断的扩张和多元化。2020年先后推出了 Just Stable、Just Swap、Just Link 等等产品，和 CZ 对比的话，就显得孙宇晨的独自奋战有些孤独。从名称的话就可以看出这一点，基本上是孙宇晨是一个人在去力推这一些生态。不过至少作为创始人来说，他还是心系波场和波场生态的。然后再来说柚子 ，EOS 公链上线之后，创始人 BM 以去中心化为借口，把 EOS 完全交给了社区。是不是这个场面有点熟悉？联想到了最近比较火热的空气币提出的社区自治这个词。BM 和他背后的 Block One 的撒手不管，使得 EOS 发展缺少整体目标，对发展方向和优化思路也完全没有规划。2020年12月18日 BM 发 Twitter 公布了 Block One 持有的比特币数量，这些大部分是以 EOS 项目进行 ICO 众筹筹得的比特币。讽刺的是，这些比特币市值远超 EOS 整体市值。另外，柚子平均每月要流失88名活跃开发者。宝二爷在2019年就有文章提到 ，EOS 开发人员减少了85%，DAPP 活跃度减少了70%。然后我们再来看 Pi Network 的创始人和开发者们。这里我们不再去公示 Nicholas 博士的背景资料如何。如果你是真的对项目方感兴趣，说实话，这些信息你是绝对可以自己搜集到，并且做出自己的判断的。毕竟是互联网时代了。我们先来看创始人方面，正如之前内容里高安预测的，接下来2个月派生态的对接以及测试是重点。Nicholas 博士正在照着白皮书中的规划一步步的去落实。
另外，有管理员爆料，全员 KYC 方案很快也会出炉，这是创始人的方向属性。一个项目如果没有了领头的，所谓的社区自治看似更加去中心化，但是整体目标的缺失会让项目损失更大。即便真的变成了所谓的社区自治，也要形成矬子里拔将军的局面。比如 EOS， 如今仅仅是在大丰收团队的支撑下在强撑局面。虽然 Pi Network 还没有映射主网，但是正是这个阶段，我们更能够看到项目方的每个动作的进度。不偏颇地说，项目发展至今，虽然暂时还没有看到实质性的生态内容，但是就在这个月之前的时间里，尼克拉斯博士的每个提前预告的动作都进行了兑现。可能有些动作稍微晚了几天，不过不妨碍他兑现了预告动作的事实。然后来看开发者方面，我们可以在头脑风暴应用程序里看到，两个 KYC 方案里各有开发者300多和200多，当然不排除会有重合的开发者人员。考虑到两个方案的性质以及整体的工作量，个人认为这个重合数量也并不会太多，但是450到500位开发者人员还是有的。那除去 KYC 方案之外的方案呢？另外的这些方案又有多少开发者呢？上千个方案总是有的，就算一个方案只有一个开发者，算下来都有1500位开发者，总共的这个数量。考虑到垃圾方案和每个方案开发者的这个合理人数，保守一点算，1000家的开发者数量肯定是没有问题的。6到7月份将是生态接入测试网进行测试的重要阶段，各个开发者大概率也是处于活跃状态。这样看的话，生态应用的丰富性也是有保障了。综上所述，尼克拉斯博士规划项目路线和发展方向，开发者在不断的丰富生态内容，而且这2个月接入进行测试。目前来看，项目整体发展健康。接下来各位可以期待一下参与生态测试和全员 KYC 这2个方面了。接下来发布寻找高玩活动线索，第10条线索就是2017年。这是高玩本期的观点，还没有订阅的朋友赶快来一波3连加打赏吧。如果你有其他的想法，欢迎关注混沌界公众号，菜单栏找到我，高玩社群，加入微信群参与我们的讨论，互相交流借鉴，更是可以探讨布局，也可以扫描电报群2维码加入电报群，便于之后的合作商讨。另外，对交易市场感兴趣的朋友，个人推荐币安交易所，注册链接见说明区和评论区。好了，本期内容就到这里吧，下期我们可以聊一聊派的实体经济生态方向。我是高恩，下期再见吧，拜拜。